轻飘飘撇，作者陈守基。无啥物，无挂入啥物，无放袂掉啥物，规人轻茫茫，行东往西真自在。人生即只船，唱一首轻飘的歌曲，就是那个飘逸的那个歌曲啊。即首吼，就是我用飘逸是用伫即个度，我感觉伊较轻飘飘，思考较无遐尼凝重所以我是照度的感觉然后来写但是不拘泥伫个形式，讲有一只船有啥，就是用迄个安尼，大家嘛。